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新爱琴拜耳钢琴基本教程的系列课程，我是若涵老师。我们这一个系列的课程以讲解人民音乐出版社出版的大音符版的拜耳为主。为了更好跟进我们的课程，您可以在新爱琴微信公众号里购买到这本教材。今天给大家讲的是拜耳第一课的变奏三开始。变奏三呢，它是一条长的连线，从头到尾，所以我们从头到尾都要弹连奏。那么它也是根据主题发展出来的，我给大家弹一下。一个长句子，并且这一条变奏变成了四三拍子。这一课的主题一是四四拍子。首先它在拍子上有了一个变化，然后另外它也加进来了很多的辅助音。弹奏上的关系呢，不光是相邻手指，然后还会有跳进，有从一指到五指的关系。我再给大家弹一次。接下来我请我的学生和我一起给大家弹一下三手连弹的效果。好，比一个人弹的音响效果就要好听多了。接下来我们看变奏四，变奏四呢还是回到了四四拍，它就跟变奏三形成了一个对比，它不再是长句子，前面四小节是一小句，后面四小节是第二小句，节奏型其实是很相像的这两个小句子，但是大家注意它的小连线是有差别的。前面四小节除了同音之外，剩下的音都把它连上了，但是后面四个小节这个小句子里面的前两小节都是分别断开的。我先弹前四小节。除了同音之外，剩下的音都弹了连奏。我们再看后四小节，它的句子就分得更短小，更仔细了一些，弹奏的时候要注意按照乐谱上来完成。好的，那么下面我也请我的学生和我一起给大家弹一下两个人合作的三手连弹。好的，那么现在我们变奏四也给大家弹完了，两个人一起合起来的效果会比一个人的要更丰满一些。今天咱们的课就讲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我会定期给大家解答。咱们下期再见。